来自南投信义乡的罗罗谷，位于卓昆溪上游的山谷，高海拔的特殊地理环境。入夜后，日月星辰相伴，破晓时晨露晶莹剔透。罗罗谷的红玉甜桃香脆甜又多汁，有别于以往水蜜桃的容易软烂与碰伤，是农民们精心改良的成果。志耕农更乐于协助农民们一起推广台湾优质的农特产品，采自然农法，无毒种植，套袋栽种，现采现吃，相信你也一定会喜欢。